大家好，我叫周欣，来自江西景德镇，毕业于景德镇陶瓷大学陶艺专业，然后目前呢是在集美大学学习展览策划专业，然后这是我男朋友，让他也介绍一下。好，大家好，我叫叶翔，我来自江西景德镇啊，然后我毕业于景德镇陶瓷大学陶瓷艺术设计专业，然后研究生是广西国画，然后现在这桌上的这些产品呢，就是我们一起开创的大鱼瓷活工作室。刚才男朋友说的信息含量比较大，说这些都是你们的工作室做的，还提到了一个叫大鱼瓷活工作室，就是我身上这个 logo， 就是 logo。它是这一只鱼，好像就是叫我们大鱼瓷活的名字。大鱼瓷活，对。你刚才说景德镇陶瓷大学毕业的，是怎么想到是要干一个这样的工作室？其实在我们陶瓷大学最好的一个就是创业的一个条件特别好，因为我们的工作室就特别便宜，基本上每个大学生都能够在那个对面。它从什么样的步骤开始制作？其实古话就讲做瓷器72道工序，那到我们现在为止，其实它简化了很多步骤，就比如说从我们的原矿采集到泥料的一个炼制，还是非常考验手艺人的耐心的。因为就简单来讲，我们画这样一个盘子，其实它看似它的工序我们可以总结为3点，就是我们拿到一个素坯，然后再去上面作画，再去烧成。但是在这3点过程里面，我们会遇到100种，就是甚至几千种的问题。就你手里那块，它就是其实是一个失败的，就它的发色很漂亮，然后而且效果也特别满意。但是呢，可是它的坯其实是有点裂的，就是你仔细看会发现，就是其实这个东西就是有时候烧出来特别好看的，你特别开心。正当你开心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有一些暗伤藏在里面，它是有一个很细的一个裂纹。哦，我看到了，我看到了。这个是不可控的，整个这道裂纹哈，朋友们，观众朋友可能没有办法看到，现场的企业家我可 对我可以给大家来展示一下，这个裂纹啊是这样横着的，完全都劈开了，完全都很长的一道裂纹，但是真的是非常好看。我想请教一下你，周鑫，我刚才在看的时候，这一部分是刻意的吗？画成这样子的吗？这一部分就是我们最感兴趣的一点，也就是我们选择这个方向的一个重点。这个叫陶瓷高温颜色釉，它是随机的，就是我们自己都不知道它烧成会是什么样子。就这一点，它是会比较让我们感兴趣，因为你会永远充满新鲜感。龙虾这个上面的图案也是高温。就是我们只画了龙虾的样子，然后上面去点各种彩，但是我们不知道它烧出来会是这样，所以它出窑的时候我们也很惊喜。风景画呢也有这样的现象会出现吗？对，我们在这个风景山水它前面的这个山体，我们会用一些高温颜色釉让画面更丰富。这种高温颜色釉它必须到1280度以上的高温，它才能够有一个还原的反应，然后就会烧出各种不一样的这种结晶呀，或者说这种肌理的效果。就是你们是怎么想到创立工作室，然后把这些东西走向市场化，然后借助新媒体的这个途径来做宣传推广的？算运气不好也算运气好，因为像我们的东西比较大，大家都看到，然后我们当时大学生都有一个在景德镇陶溪川的一个地方叫做一个文创街区，比如说我们这周画了什么东西，周末的时候晚上就去那里练摊儿，然后那当天晚上我就一个东西都没卖出去。我在想，景德镇瓷器大家做得这么好看，这么有创意，一定要等别人来景德镇挑吗？然后我就随手拍了一条抖音，
发了一个在景德镇陶瓷大学上大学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然后我就想了想说，无非就是你做出来好东西，或者说做出来瓷器，你就自己用自己卖，卖不出去你就自己用给你家人用，所以你就拥有了特别多的瓷器。然后自从发了那一条以后，就突然我回去的路上那个手机就一直震动，然后就好多人说居然还有景德镇陶瓷大学，就好多人没有听过，当时我都觉得好遗憾。其实本来没有想连续去做这件事的，后来我觉得哎，是不是可以分享给大家，告诉大家我们在景德镇陶瓷大学做什么，是不是和其他大学生有点不一样，然后就开始连续的慢慢的拍我们上课开窑出作品，然后就哎，运气比较好，吸引了一批刚好对这个艺术陶瓷比较感兴趣的粉丝。吸引粉丝之后对你的销售有什么帮助吗？哦，我觉得销售帮助太大了。正条先不讲，就是营业额嘛，它是这样，就是我们摆摊的时候，因为一周就做这么多东西，它也做不出太多。摆摊就好的时候卖个1000块钱一晚上，然后呢，不好的时候有可能就一分钱也卖不了，我还跑来跑去。打那后来上网以后呢？后来上网以后就慢慢越变越好，现在就是有点不够卖，一次直播大概能卖个几万块钱。哇，这还厉害。我可以知道一下你4.7万的粉平均在线人数多少？大概就是看直播的人大概有，也不是很多，大概就70-80个人。那你一个晚上卖几万块？5-6万。5-6万卖多少个呀？单数的话大概在100单左右。啊，这个增长很快的。那你每次在直播间你会带多少样的瓷器卖呢？这个不确定，我们本来是先卖自己的作品，后来发现我们俩的能力有限，一周画再多也就是这么点，然后我在想不行啊，如果你只卖自己的肯定不行，其实应该把更多好的同学们的作品也应该分享出来，因为都是大学生嘛。其实通过直播我们可以讲讲创作者背后的故事嘛，大家对那件瓷器就更感兴趣了，所以说其实就后面加入了很多同学的作品，以后我们的直播间就更加丰富。